什么是什么？我们的轿车在哪？哎，这里也有。根据我们推理，这两个应该一个算庙，一个是轿车啊，一个是葱。这个葱吗？不对，这个是葱吗？就大葱。我觉得这个是掉头的呢，这个是吧？感觉像，感觉不像蒜苗，对吧？远看像蒜苗，近看不像蒜苗。好像是，好像就是这个，就这个，就这个，这个是掉头。蒜苗，大蒜呢？搁什么？大蒜。摘点大蒜回去，哎呀，提味。我们就是来摘大蒜的，是，对吧？教头也要摘，哎呀，我们都认出来了，这个是大蒜，对，那个、就是这个就是教头。那可不，这个肯定是教头了。这个是教头吗？这个吧，这个真是教头吗？那个小葱吗？那个葱，那是啊。这个，这个认识吗？整下来看看，这个大蒜，这是大蒜，这是什么？这个是大蒜，那个也是大蒜，这两个是，他肯定就是教头了，那就是这个，我一看这个就是最不一样的，对对对，对吧？我也觉得叶子那边是大的，这边是细的，对，